着是鸭子，黄色小鸭子。它非常擅长游泳，嘴巴扁扁的。鲨鱼，生活于海洋中，嗅觉很灵敏，体型也很大。鹈鹕，有着大大的嘴巴。这是鲸鱼，看看下一只，海豹，圆滚滚的海豹，有着圆圆的大眼睛。小丑鱼，身上有着白色的条纹。这是河豚，瞧，绿色小青蛙。青蛙的跳跃能力很强。这是龟，它的龟壳非常的坚硬。章鱼，蓝色章鱼。海豚，它是一种哺乳动物。漂亮的海星，造型是一颗五角星。白鲸，头部有一些隆起。虎鲸，身上有着黑色还有白色。有一个海星，黄色的海星。你们瞧，企鹅，走路一摇一晃的企鹅。哥布林鲨，头部尖尖的，它的牙齿很锋利。哥布林鲨，看看这一边，我又找到了一只白鲸。白鲸的身上呈现独特的白色。这是白鲸，生活于海洋中，刚刚已经为大家展示过了呢。放置在这里吧。看看这一边，我找到了一只小动物，黄色小鸭子。鸭子在农场中也非常的常见。再来看看这一边，瞧，大龙虾。龙虾有着两个大钳子，它们还有着坚硬的外壳。这是龙虾，身体弯曲。企鹅，粉色企鹅，走路一摇一摆的。继续看看这一边，海龟，寿命很长。海龟，四肢就像是船桨一样。海龟，它可以缩进龟壳里。瞧瞧这一只海星，
漂亮的海星。小朋友们，现在这些小动物你们都认识了吗？今天就先到这里啦，下一次再见。